我给大家分享一下川味砂锅的做法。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从炒底料开始。用到的原材料有菜籽油、老豆腐、鸡油、豆瓣酱、五花肉末、牛油、豆豉、砂锅专用香料粉、火锅底料、冰糖、花椒粉、葱姜蒜、洋葱、香菜、料酒。那么肖老师，这个里边为什么会用到3种油呢？如果说只用这个菜籽油炒的话这个味儿出比较寡淡，加上这2种动物油的话，炒出味儿比较浓厚。那么你刚才所说的砂锅底料专用香料粉里边大概包括什么原材料呢？砂锅的核心在底料，底料的核心就在这个香料粉上。这个专用香料粉里面都有啥呢？包含有八角、桂皮、香叶、小香、草果等等杂质成分的。那么老规矩，最后这个调料粉的配比我们能知道吗？这个调料粉的配比会在视频的末尾给大家公布的，请放心。首先，我们把老豆腐切成手指头大小的丁儿。这看来切豆腐也是个功夫活啊！一定要切大小，切均匀。准备大葱切成葱片儿，洋葱切成葱丝儿备用，生姜切成片儿，大蒜拍开。首先锅烧热，下入大豆油，烧至2-3成热炸豆腐。2-3成热下入豆腐，我们判断它这个就是起泡。炸至豆腐金黄无水分捞出。那么肖老师，这个过程为什么要选用老豆腐呢？如果我选用嫩豆腐或者豆腐干行不行呢？这个问题我跟你说像老豆腐的话呢，这个水少好炸。如果选用嫩豆腐的话呢，嫩豆腐的水分比较大，炸不好容易烂豆腐干的话呢，炸出来后呢发干发硬，没有老豆腐的炸出来效果好好的，那我就明白了。炸至表皮金黄，没有白色捞出。接下来正式开始炒料菜籽油、鸡油1，牛油1按照2:1的一个比例倒入锅中开大火烧开。3种油都化开后，下入葱姜蒜洋葱，炸至干黄捞出。炸至干黄后捞出，降温。葱姜蒜捞出后，油降温降到2-3成热。趁着酱油温的时候呢，咱们处理一下这个肉末锅里放少许的咱们这个油然后下入肉末，小散。炒的时候呢适当放点姜末、葱末目的是来去个腥味增香。炒至肉末发白，关火出锅。这个2-3成热的油温怎么判断呢咱们取上少许的这个豆瓣酱放里面测试，放进去没有任何的反应就算可以了然后下入豆瓣酱100克，开小火炒至酱香味出来。那么这个豆瓣酱选什么豆瓣酱合适一些呢？豆瓣酱的话，不要选用这种瓶装的选用商用的火锅豆瓣酱。炒出这个酱香味下入咱们火锅底料50克，冰糖5克，炒至融化。炒至融合后，下入用料酒提前泡好的那个砂锅香料粉。再加入豆豉10克，炒好的五花肉末和炸好的豆腐干，最后再放入100克葱花，
炒制葱花无水分，出锅。炒制这个底料时候啊，一定要小火炒制，锅底推开，来回推动啊，防止它粘锅底。啊，底料现在都已经炒好了啊，怎么判断这个葱花有没有水分呢？几乎是看不见葱花的啊。哎，这个就炒好了，出锅。出锅啊。这就是我们炒好的底料，炒好的底料啊，要加盖焖一晚上，效果更好。砂锅常用的配菜都有啥呢？海带丝、金针菇、香菇、豆皮儿、鱼丸之类等时令蔬菜都可以用。主食类呢都有啥呢？米线、土豆粉、粉条、粉带等都可以用啊。今天呢我就以这个米线为例，给大家演示一下。煮砂锅呢，我们要用到高汤啊，用高汤煮出来的砂锅味道才浓厚好吃。由于时间的原因呢汤我们已经提前熬好了。这个高汤怎么熬制呢？随后会在技术总结的环节会给大家一一讲解怎么熬制。配菜呢其实也很简单，接下来咱们进入最后一步，煮砂锅。煮砂锅先加入高汤啊，加入高汤之后，然后再开火。好，开火之后呢，先放硬菜，就是不好煮的菜。硬菜呢都有啥啊？比如说像这个鱼丸子之类的啊，土豆片啦、豆腐啦、冬瓜啦，这些比较耐煮的菜，提前放入，用中小火慢慢煮，煮到快开之后，然后再调味。开锅啊，硬菜煮熟，然后调入盐1勺，鸡精1勺，味精少许，胡椒粉少许，鸡粉半勺，喜欢吃麻的可以加上花椒粉半勺，然后再下入比较好煮的菜，比如说金针菇、豆皮儿、青菜。好，软菜下完之后，然后再下入底料1勺，最后放入主食用提前用水泡好的米线。米线煮熟后呢，喜欢吃辣的可以再放点一个油泼辣子。最后再放入这点缀东西：麻花、鹌鹑蛋、火腿肠、花生米，撒上香菜。好，关火，准备出锅。好，这就是我们的一份正宗的砂锅制作完成。接下来进入砂锅的技术总结环节。首先讲一下高汤怎么做。100斤水，8个大骨，8个鸡架，先穿水，再洗净，再入锅熬制5到8个小时，熬至汤浓白即可。接下来说一下底料的炒制。豆腐干一定切大小均匀，炒制时全程用小火来回推动锅底，以防糊锅。炒好的料一定要焖一夜，这样才更入味。最后说下主菜，一定先加汤后开火，以防砂锅炸裂。严格按照硬菜先放，软菜后放的原则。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餐饮方面的知识，请持续关注我们。